咱们今天带了两位朋友，你好，然后想来学习这个冲浪体验一下。听说你有化腐朽为神奇，一节课就能让他们转起来。那个小事情，小事情。行，那我们一会儿的话就是跟着你学习一下这个冲浪。咱们现在买了保险去换那个衣服。哎呀不行，兄弟，这衣服实在穿不上了。这次完了之后，下次我一定要减肥了啊。谁不喜欢？哎呦我去！啊！衣服要撑坏了，这南方大肚子，兄弟们，看看校长和副校长。哎呀，哎呀，这样可以啊，拿不动了，拿不动了。哇，教练，这衣服是不是对我来说太勉强了？完了，断了。我的是。完了，这样得赔文哥多少钱了？兄弟们，这第二套衣服了，这整个店最大的了，这不能再给它崩坏了，崩坏了文哥给干我。我身高1.92米，体重210啊，兄弟们。这个视频完事之后呢，我就要开始减肥了，再不减肥的话，以后在这个圈很难混下去了啊。拍个照，3、2、1，兄弟们。OK。兄弟们，今天上午在那个二米尔庄园那边吃了个饭啊，今天下午过来逍遥池，带他们来体验一下这个冲浪运动，就在那个临水的香水湾啊。这边大家都可以看到啊，浪是非常多的，就是每天下午基本上在这儿冲浪还是非常爽的。今天有专门的这个教练，我认识他很多年了，他是这边冲浪第一人啊。介绍一下，是不是？这是文哥啊。Hello， 冲浪对我来说呢，就是小菜一碟。今天有两位外国友人，能不能一节课就会？不用三道浪就可以站起来，轻轻松松的。三道浪。行，兄弟们，我们拭目以待。第一步先坐着。啊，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啊，欢迎大家来到阿文冲浪俱乐部。这个理论课由我来跟大家讲一下吧。那个，其实我们冲浪有三种板，一种是桨板，还有长板，还有这种板的一半乳。还叫短板，然后我们就用长板。长板呢，对每个人来说呢，都是比较轻松的，就站起来。先这样，别动。好，来。OK， 先把这个脚抬起来，这个屁股抬起来， okay， 是吧？然后起来，然后再这样。把手给我，行吧，小哥。啊，兵哥。OK。太慢了，太慢了，不行了，太慢，不行了。这里啊，哥，求你了。现在教练都开始说波斯语了。好，上面起来。教的我都有点打瞌睡了。教练现在满头大汗啊，中国冲浪第一人，今天这个招牌可能都要被砸。教练，刚才那个他们冲浪没教会啊，就是你那个波斯语都快学会了，那个一二三起咋说？呀，突车。峰哥现在已经在这儿无聊的开始堆城堡了。等我把这个城堡堆好了，他们估计就学会了。睡醒了，睡醒了，他们还没学会，兄弟们有点难搞啊。压住车，行，要停顿啊，不要停顿。我现在我也会说波斯语了，压住车骑。现在到了检验成果的时候了，这真的难啊。还没等冲就嗷嗷上了。翻了，现在是郑校长搭你，教练手把手教的啊。哎哎，来，咱们镜头转向副校长啊。哎哎，差一点，哎呀，副校长成功了。这样表演成功了，完活啊，兄弟们，这就体验成功。3秒男人，他俩刚开始的话有点笨，学了很多次，然后落水7-8次了，终于学会了，现在能站起来了。但是如果他们要滑得好的话，至少还要再学个1-2天就学会了。
一两天，对，因为他们本身语言这方面不那个啥嘛，对吧？他已经能站起来三秒，已经很厉害了。站起来三秒，喊一个小时。对，兄弟们再看啊，他们又要滑了，兄弟们又要滑了啊！他一次比一次滑得好。Yo, very good, very good. 学会了啊。Very nice. 我们两个学会了，我们可以休息了。看那个胡帅。胡帅应该是我们那边的人。没学会，他今天还要泡入海里面。好，休息了，文哥，教会了，这家店不用砸了啊，不用砸店了。今天学了一下午，终于学会了。老板的店不用砸了啊！我得开个店给我朋友。完了，黑的啥不咋办的去？完了，黑的他们的腰给兄弟。来，我不来砸，打腰打手把兄弟腰别给。开了。你那个 bug 就那个 bug， 下够了。你要好好谢谢教练今天教你们很多了。谢谢。Very good， 我刷的不满意。兄弟们牛逼！今天终于把这个冲浪学会了，感谢阿文教练啊！兄弟们牛逼！你们太厉害了！我们准备回酒店了啊！两个校长还是要跟教练来个合影啊！非常感谢他今天教他们学会了冲浪，好厉害！谢谢，拜拜，谢谢阿文啊，好，拜拜，下次有机会再来冲浪，你下次再过来玩，好不好？好，拜拜。